抽到传说的可以卖钱，好，小试一下，小试一下啊！不会抽到后面我要男扮女装吧 ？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 。拉不起来。我娘喵啥笑啦？今年红之谷刚好有金角啊，想说玩看看。这初始造型太可爱了吧！我跟小胖哥以前也是风之谷的大股东哎、欸。收一颗轮回，不可能再抽一次瓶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守护神是一只鹿的那个动画是什么？宫崎骏的那一部《猫的报恩》，也是跟山有关系的山神哦。魔法少女，对，魔法公主。我看这鸟在的洞，这两只，我跟那只熊吗？那可怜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应该就行，超大。这餐应该可以练到三转哦。等一下去哪里练啊？刚忘记了。你是精灵游侠？不是。今天搞不好可以140耶，有机会吗？还是只有七张加倍券，要省着点吃。不能吃太多，会被杀掉的。狂生冷，可以吃土龙嘞。啊，这个打好久。当学生花钱都是一大笔，当出社会都要再想想，真的，出社会就是，干，到底要不要花这一笔钱？最近玩到后面一定要那个、哦、小花一点哦。林恩的前世长这个样子，我觉得就慢慢玩吧，就是不要太有那个压力，反正就慢慢玩就好，就当初在培养一只平闲来无事培养一只角色哦，有时间就开起来玩一下这样。太有压力就玩不好。哎、欸，这可以直接练到100等哎、欸，那个可以快速100等、欸。他这里有一招百爆啊，这个狼不是百爆、啊，加58暴击率。酷啊！真的、欸、百爆哎、欸，好爽。右转，哎、欸，这样子会多一只什么鹿哦、喔？应该要一转一只吧。然后六转给一只最屌的，现在是最佳时机。什么时机？永眠会降临。鹿很可爱，可以养吗？啊，林恩以前长这个样子，岁月不饶人。山神，魔法少女，魔法公主。哦，是转喽，耶！双明差一百抽就在哭。看我那时候抽苹果抽了300多抽、欸，哎，这个鹿会不会变成我的怪啊？应该是五转吧，还是六转？六转才有这只感觉超强哎、欸。抽到传说的可以卖钱，好，小试一下啊！不会抽到后面我要男扮女装吧 ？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。再戴个假发，然后再找一件绿色洋装来穿，这样子直接 cos 这个林恩。好像没有衣服，真是的，小胖哥出马！哎呀，啊完了，这波啥都没了。有传说，绝烂了，会抽太快了，是吧？有猫头鹰，抽了一只猫头鹰，这样你抽到了没了？我抽到一只上空了，抽到很屌了，我漂亮吗？这衣服感觉被我穿坏，拉不起来，我是小小。林恩，这应该抽得到吧？我都换成这样子了。绿色，这样我的绿色洋装应该有加码吧？就跟你的绿色。哎呦哎、欸！哎呦，雪雕的视野，果然是这个洋装。露背给你看。还有三包，慢慢抽。三包，最后一包，等一下换你。零，你的轮回呢？轮回已经死透了。最后一个，哎，没了。啊！是谁说要抽的？是我。啊！你们怎么变水果奶奶？立马该拜头哎！你先看一下我荧幕这只角色好不好？什么叫水果奶奶啊？你不觉得我跟他长得很像吗？有时候就看到这衣服就会想穿借穿。你是 cos 新职业凤梨之子吗？翁来之子，一不小心就会卷进去的呀，卷进去的哟。嗯，不错玩了、啊、这角色。
因为可以练到，因为用那个仓鼠可以练到190的，不错玩。好啦，那就先这样啦。